玄关，我们可能没亲眼见过，但想必一定都听说过。就是在悬崖峭壁上安置棺材，然而被镇压在古寺下面的玄关，估计没几个人听说过。在陕西一座古寺的地宫下，就隐藏着这样一口格外诡异的玄关，棺材不但被铁链牢牢捆住，悬挂在半空中，还在其正上方放置了一尊佛像，就好像侍卫了镇压什么邪恶的东西。棺椁里到底埋葬着何人？难道其生前做了什么穷凶极恶之事吗？ 感兴趣的老铁，别忘了点赞加关注，长按点赞三秒还能触发神奇特效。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揭开古寺玄关之谜。陕西华县有座名为运控寺的古寺，虽然并不怎么出名，只被当地人熟知，但里面还是有些珍贵文物的。加上寺庙一般会修建地宫，用来供奉佛教法器或清官因果庄的舍利，所以经常被不法分子惦记。就在某天晚上，正在巡逻的文保人员忽然发现佛塔下面竟出现一个盗洞。 于是赶快向上级和公安部门反映情况，村里干部听到消息，也在第一时间赶到被盗现场。不过这群盗墓贼似乎不咋地聪明，还没得手就被发现了。为数不多的老物件幸运地保留下来，令众人感到好奇的是，这座古寺下面究竟藏着什么样的珍宝，能让盗墓贼如此惦记？就在这时，某个村干部想起自己的亲身经历，说是在他小时候经常到这里玩，某天无意中发现佛塔下有个碗大的窟窿，把石头瓦片扔进去。 还能听见响声，看来下面还真的有东西。在好奇心驱使下，专家进入洞坑中。下面是一座隐藏的地宫，根据以往的考古经验，佛塔下的地宫一般都会放置高僧的佛骨或舍利，更甚至会存放释迦牟尼舍利，而且会用金棺银椁来装置。想到这儿，大家兴奋不已。如果真的发现了，那将轰动整个考古界。但令人感到意外的是，地宫下面确实有一具棺椁，却不是人们想的那样，反而有些诡异。 木质棺材并非放在地面上，竟是被铁链子捆绑悬吊在半空中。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难道是某位得道高僧在此圆寂之后，遗体没有被火化，而是被安葬在这里吧？仔细观察周围的环境，这间地宫的面积并不是很大，长2米左右，宽高也不过1米5，四面都是用灰色土砖砌成，砖缝之间连接的也非常紧密。而棺椁正悬挂在佛像底部，原本专家想找到墓志铭的，这样的话墓主身份将迎刃而解。 遗憾的是，除了这具棺椁，什么都没有发现。不知道棺椁里面会是怎样的情况？这样想着，众人合力打开了棺椁，里面的景象却让在场所有人大吃一惊。陕西运控禅院发现诡异玄棺，不仅被沉重的铁链捆绑，还被镇压在佛座下面。难道棺椁的主人是什么十恶不赦之人吗？在讲究落叶归根、入土为安的古代，这种葬俗又有何说法呢？带着种种疑问，专家终于打开棺椁，然而映入眼帘的却只有凌乱的人骨。 墓主身份就此成为谜团了吗？专家可不会就此放弃。既然考古现场找不到线索，那就从周边以及文献资料查起。没想到还真的有所收获。在对古寺周围的村子进行走访调查中，专家了解到当地运空山又叫玄关山，但纵观整座山却没有悬崖峭壁，连高耸的山峰都没有。至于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只知道是一代又一代传下来的，当地还一直流传着这样的说法。 山上埋着崇祯皇帝第四个儿子朱慈肇，很有可能就是古寺玄关的主人。按理说明朝皇子应该葬在皇陵里，或者有建造自己的石墓室，怎么会建在佛塔下面，还被沉重的铁链捆绑吊起？由于目前没有其他线索，专家还是根据这些信息查找资料，没想到崇祯皇帝朱由检还真有一个下落不明的儿子。李自成等人起兵反明后，对各地明朝宗室展开残酷的捕杀。公元1644年，李自成攻入北京。 走投无路的大明皇帝不愿成为阶下囚，于是，在死前把自己的嫔妃公主们给杀了。也许是实在舍不得下手，又或许是想保留大明的火种，他将自己的几个儿子送出宫避难，分别是16岁的太子朱慈朗、朱由检的第三个儿子朱慈炯以及第四、第五子朱慈肇和朱慈焕。其中朱慈炯因为是第三个儿子，所以经常被认为是朱三太子。毕竟在清兵入关以后，很多反清复明的行动都打着这个旗号。 也有朱三太子是朱慈焕一说。事实上，清朝官修的明史记载，朱三太子是朱慈肇。话说这几位皇子逃出皇宫后，却又很快被李自成给抓住，可能是认为他们还有用处，于是将这几个兄弟留在自己身边，还给予一定的封号。李自成在攻打吴三桂时战败，这几位皇子也被冲散不知所踪。民间流传太子朱慈朗被外公出卖，最后被清军砍了头，而最小的皇子朱慈焕隐姓埋名，一路逃到了浙江一带。 或许是秉持着朱家老祖宗的规矩，在给儿孙取名时露出破绽，被当地清朝官员察觉并上报朝廷。康熙以朱某虽无谋反之事。
未尝无谋反之心为由，将76岁的朱慈焕杀害。那么朱慈炯和朱慈照去了哪里呢？按照民间的说法，两位皇子为躲避行军，隐姓埋名来到了陕西，而心灰意冷的朱慈照进入运空山，并在山上的古寺中削发为僧，法号普贤法师，常伴青灯古佛过了一辈子，死后也被安葬在这里。至于为什么要将棺椁吊在半空中，有人推测朱慈照身为明朝皇子，生不做清朝官，死不沾清朝地，所以死后要将自己棺椁悬空。甚至还有人说运空寺就是朱慈照建造的。以上说法虽然有些合理，但总感觉哪里怪怪的。考古讲究的是实物实证，靠传闻就能得出墓主是谁，这显然十分不严谨。考古专家决定换个方向，从运空寺本身着手进行调查。在查阅多方资料后，专家得出结论，运空寺根本不是朱慈照建的，或者说压根不是明朝时期的建筑。在明朝万历九年编撰的《华州志》中明确记载，运空寺院在北宋就存在，最开始是叫云济寺，之后才改名运空寺，当地县志中也没有普贤法师的记载，所以关主是朱慈照的猜测完全站不住脚，这就非常尴尬了。之前大家还信心满满的认为终于找到流落民间的明朝皇子墓，棺椁为何被悬空吊起也有合理解释，没想到竟是个乌龙。其实也能理解当地流传明朝皇子的说法，大明最后一位皇帝自尽后，曾辉煌一时的大明王朝也走向尽头，但民间还是有很多人希望恢复汉人的江山，一时间反清复明的高潮此起彼伏，借着朱三太子的名号想重现昔日辉煌。古寺中这样不沾地的玄关自然就引起人们无限的遐想，但传说也只是传说，不能成为判断墓主人的证据。尽管花费很多时间也没有说清墓主是谁，却还是有不少收获在的。考古的过程也许是漫长的，其中的意义却非常重大，将帮助我们探寻古人遗落的记忆。至于这具棺木里到底埋藏着谁，又为什么会被铁链吊起，墓主究竟是做了什么穷凶极恶之事，还是有什么难言之隐，或许要等到以后更为详细的研究才能为我们揭开这具悬棺的神秘面纱。大家对此怎么看呢？可在弹幕或下方评论区进行讨论。好了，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的老铁可以点个赞或者关注，我会持续为大家更新的，如果有说的不好的地方也可以在弹幕或者评论区告诉我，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